警方于昨日21时50分许，接获辖区九如一路科工馆前面疑似有行车纠纷，于是线上快打立即前往。警方到达了解，原来是李姓男子与林姓男子双方在辖区的九如与大仓发生了行车变换车道，互不礼让，而前车林姓男子在科工馆前面紧急刹车，造成后车驾驶人刹车不及追撞。我们全案并依公共危险及毁损移送，令快打警力在现场清除路口的时候，发现前车车上李姓男子持有二级毒品咖啡包11包，以及后车的林男，并持有大量的毒品，达到352包，即1080几公克。本所全案将相关驾驶二人依毒品危害防治条例前车另外加毁损及公共危险，移送高雄地检署侦办。警方呼吁行车应保持彼此间的和气，勿任意变换车道，致使驾驶人心平无法，造成彼此的损失。